说要解决什么问题？你就说那个躺着和站着不一样的那个呢？你刚才说的呢？哦，好，现在可以开始了。啊，对啊。你说要解决什么问题啊？现在可以开始了啊。我想解决我女儿咳嗽的问题。她一躺下就不咳嗽，但她一起来坐起来，她就咳个不停。啊。我想解决这个问题。啊，我现在看到一条小船呐，一条小船，小木船，就是那个前两天说起的那一种那个农村里边啊，那个小木船，有时候运那个粪的，那个小木船在那个小木船在那河里边啊，那个小木船好像第一次给你第一次排的时候，我就见过这个小木船，你还记得吧？我说有小木船在水里边啊，看到小木船，这个小木船呢，对你家来说那个印象很深刻。那个小木船，虽然从来没上过这个船，但在我心里边印象很深刻。里边都是灌了水啊，躺在那边啊，都灌了水啊。然后你要说一句话，你说虽然我没上过这个船，但是我对他的印象很深刻。我虽然没有上过这个船，但我对他的印象很深刻。我第一次临排当中就说到过这个小船，你记得吧？记得。当时我就看到这个船，现在又看到这个船了，又看到这个船了。然后这个时候我看到那个小船上有一个男的，撑着那个小船，一个人在那个撑着那个要做干的，撑着小船的时候，到了一个地方我看那个漩涡，这个时候我看到不断有那个场面在切换了，好像那个地方淹死过人，在水里边呢，淹死过人呐，听得见吗？那个地方曾经淹死过人，所以呢，那个地方一直在漩涡在转呢，一直在漩涡在转呢。你现在看过人了，你现在看过人的动作啊，他那个人试图要爬起来呀，试图要爬再爬底下，因为在淹死在里边，呛了好多水啊，所以他站着的时候，哎呀，我好恶心呐，我自己要吐啊，就是说就是我站着的时候，满肚子都是水要咳出来呀，都是水啊，满肚子都是水啊。人是站着的，你看我的动作，我努力的往上撑呢，从冰洞里面往上撑，像从冰里爬起来呀，上面都是水啊，肚子里满都是水啊，那时候还活着呀。他努力的想把努力的，后来，哎呀，等一下啊，呛了好多水啊。你说呛了好多水啊？呛了好多水啊！好多水啊！你这个时刻就说，这个时刻有人能够帮你一把该多好啊！这个时候有人能够帮你一把该多好啊！对，那个人是掉在冰洞里了，呛了好多水啊，他终于就
头伸出了冰洞了，人立起来了，但是他没体力了，爬不出来呀，爬不出来呀。啊，你说我现在你看他站起来了，我现在看到你站起来了，但可惜没有人帮你一把呀。但可惜没有人帮你一把呀。可惜没有人帮你一把呀。可惜没有人帮你一把。后来他慢慢没体力都咽下去了呀。现在你小鸟的症状一个就是水的呛了，所以说那个咳嗽嘛，是呛着水，另外一个没力气啊，就是刚才冰冻那个人呐、哎呀，我刚才呛的那个就是刚才那个症状呀。你继续说。如果有人帮你一把，该多好啊！如果有人帮你一把，该多好啊！你说我以前不知道你需要帮助啊。我以前不知道你需要帮助。以前我不知道你需要帮助啊。以前我不知道你需要帮助。你说我赶紧来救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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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说我把那个冰洞那边支撑好。我把冰洞那边支撑好。支撑好。把冰洞那边支撑好。为什么呢？那个冰洞看得见吗？如果不支撑好的话，那个冰那个三个面呢，就会断掉一个，不但自己救不了人，而且自己也会掉下去。你说我把那个冰洞支撑好。我把那个冰洞支撑好。你说现在你我都是安全的。现在你我都是安全的。看得见吗？看得见。你说我已经把三个面都支撑好了。我已经把三个面都支撑好了。我现在站在冰上，我把你拉起来。我现在站在冰上，把你拉起来。我现在站在冰上，我把你拉起来。我现在站在冰上，把你拉起来。你说，你不要使劲，我使劲就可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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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说我虽然力气不大，我当然还是终于把你拉起来了。我虽然力气不大，我还是终于把你拉起来了。我终于把你拉起来了。终于把你拉起来了。我把你拉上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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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了。然后你说你赶紧躺下。你赶紧躺下。头放下。你赶紧放下。放下，赶紧头放下。头放下。你赶紧头放下。头放下。现在就这个动作，你把水吐出来。把水吐出来。他终于把那个水吐出来。这个刚才我满肚子都水啊，把那个水吐出来一个，那个人就安息了，那人就走了，那个灵魂就走了。然后你说句话，玩并不是好玩的。不是好玩的。哎呀，现在舒服了。你说玩病不是好玩的。玩冰不是好玩的。然后你最起码坐个小船。最起码坐个小船。哪怕是粪船。哪怕是粪船。也比走在冰面上安全。也比走在冰面上安全。对。也比走在冰面上安全。也比走在冰面上安全。也比走在冰面上安全。说完一个，你说完这句话一个，那个人的那个灵魂从你那个小女儿那个右侧看得见吧？从他右侧慢慢离开了呀。原来是紧贴在他那个身上，紧贴在胸部，就像一个我们医院里面做切片这是一个薄片嘛，就相当于那个人化成了一个薄片，不是一个完整的，像一个薄片一样贴在你女儿的胸部。贴在胸部，像个薄片贴在他胸部，贴在他肺上，就像那个一个薄片，
就相当于一个厚度是多少呢？厚度是这么厚，一个薄片。看到这个打孔的一个纸啊，直打孔的一个东西啊，白色的，大概这么厚一个，它就画成了这么厚一个，就贴在他那个胸部啊，一直贴在他胸部，就像一个胸部啊，如果到医院去检查的话，医生就会发现有阴影，胸部啊，包括现在已经离开了，那个就是曾经淹死的一个人呐、是一个淹死的一个人，跟着你小女儿淹死的一个人，所以呢，他总有那个要吐水的感觉。刚才你说，站起来就要咳嗽啊，那个是要吐的，就最早你看到那个镜头啊，那个吐的很严重啊，要吐的那个感觉啊，表面上看起来咳嗽，实际上是要吐水的感觉啊。现在已经离开了，现在人身上也暖和了，现在人身上彻底暖和了。刚才人背后都是冷的，因为是在那个冰洞里的感觉现在我人很热的，我把那个空调都关了，人很热，就人暖和起来了，突然暖和起来了。对，你看到心里就突然暖和起来了。人暖和起来了，后背特别是后背啊。突然暖和起来，原来它是贴在那个肺部的前面，就靠前面一点，就像个薄片一样，为什么这一个薄片？他现在告诉人呐，当时发生这个冰裂开的时候，它的那个冰的厚度只有一点点，只有那么厚。刚才比划给你看，为什么一个薄片啊？现在我明白了，他告诉传消息啊。就告诉我，他淹死的时候那个冰呢，只有这么一点点薄嘛，太薄了，所以就掉到冰里去了。所以呢，这个为了告诉人家这个他死的时候只有这么一点点薄的冰，所以我说看到一个薄片，变成那个薄片在你女儿胸前。现在我搞明白为什么这个成了个薄片。你说我知道了，那个冰太薄了。你说我现在知道了，这个冰太薄了。你说现在我知道了，这个冰太薄了。现在我知道了，这个冰太薄了。现在我知道这个冰太薄了。你说这个太薄的冰要了你的命。这个太薄的冰要了你的命。这个太薄的冰要了你的命。现在浑身都暖和了，前面也暖和了，现在人身上暖和了，本来后面很冷的，所以加上呢太寒的力气，就几个事情搅到一块了。现在人开始暖和了，喉咙这里也舒服了，刚才因为那个水卡在这里啊，好多水啊，人现在就慢慢轻松起来了。你如果不方便说话，你就不要紧，听我讲就行了我也不能提前中断我就现在就慢慢等了我现在慢慢等了我慢慢在等了现在眼前也看不太清楚了，只看到那个小船了。只看到那个小船了。他为什么看到那个小船啊？他最后关头很希望有个小船路过哪怕是一个小帆船路过也行所以说对，所以说我第一次给你排的时候就看到那个小船，我当时觉得奇怪，我说为什么眼睛总是出现一个小船呢？现在我这个镜头也搞明白了，他当时就是很希望，哪怕一个小帆船路过也好。你说我明白了？我明白了。你很希望有小船路过。你很希望有小船路过。你家里人会坐那个小船吧？就纸着的，会坐吧？应该会吧。如果不会的话，你用那个纸这一下子然后就
就在一个弧形的这一下子啊，就是有2个棒啊，就这样的，这样弧形的这2片折起来，另外这个折起来就交叉到一块，粘起来，像个小船的模样就可以了。只要有底和侧面，不用往上面盖就可以了。做3个小船，就叫3保险，做3个小船，然后呢，今天晚上就把它烧掉，给他就行了，他已经离开了。或者呢，你今天只要一到家就把这个事情做了，给他3个小船，指住了，会做吧？我刚才描述的。应该会做。反正用这个纸剪成2个侧面棒，那个叫床帮啊，那个这样，这样连起，前面连起来，用后面连起来，你用那个透明胶粘一下就行了，前后就搞成了，然后下面做个底什么之类的，反正你这样糊过去也行，光做个底也行，就把它粘住就行了，做3个啊。你回家就做这个事情了啊。好。现在看不见了，他要。做也行，我是谁做的，我做也行。你家里人随便谁做就行，做3个啊。做了烧给他就行了啊，在家里烧也行，就是反正在哪里只要烧给他就行了。那你上班现在没法做这个事情，你就回家就把这个事情做了吧。或者如果有时间的话，你可以在公司里边先把那个该剪的纸把它剪了。我知道了。反正这个是这样的，当然是不是还有其他的我不知道啊。如果有问题你再找我啊。那好，这样就可以了。就可以了。现在这么快，对，缓过气了啊，就这样啊，好啊。